江苏盐城大丰到新疆克拉玛依独山子4100多公里，今天是我们行驶在路上的第5天。我现在已经进入新疆了，离目的地还有600公里。昨天晚上在那个马景连风比较大嘛，我原计划是不走的，刚好我那2个朋友说咱们走吧，白天的话应该堵车堵得比较严重，然后我们就继续出发了。不过风特别大吹得我车直晃，停下来呢，我一路也没怎么敢太跑。然后我们到那个烟墩，差不多凌晨4点钟才休息了。今天早上7点半咱们就出发了。这是一个停车区，车都停满了，我也停不进去了，只能停在这个边上。看看后面还有2、3个车。我原计划是和老三一起来新疆的，但是世事难料他装货比我晚装了2天，而且我们找货也没有同时发2车的，只能分开找。昨天咱们经过马连井，晚上风这么大，我一直到现在到这边还是这么大的风。咱们来跟老三打个视频说一下，让他在后面慢慢跑，不要着急，风实在是太大了。而且他的货装的比较低一点，还好一点。像看我的货装的这么高，吹得我车直晃。走，咱们去给老三打个视频电话。看，这还有618公里就到地方了。下一个服务区是沙哈尔湖15.4，还有49公里又到一个收费站中午的时候我给老三打电话没打通，咱们现在来打试一试，估计中午的时候应该是那个信号不好，怎么都连接不上咱们现在再来打喂 ，Hello， 哎，你到哪里了，老三？你到哪里了？现在？你在吃饭是吧？我那个啥，我中午的时候打你电话没打通，然后可能是没信号吧那边。对，我就告诉你的，我昨天晚上经过那个新兴峡的时候，那边风很大，起风了。对，你装货装的又轻然后那个车一直在摇，方向有点不稳，然后你开的时候注意一点。那边晚上风特别大。对，然后他到那个烟墩的话，你要过了新兴峡检查站，然后直接开到烟墩停车场里面，然后就直接睡吧。然后那个新兴峡到那个烟墩这个地方，这一段，然后服务区基本上是进不去的，全部满的车流量特别多。晚上车也那么多吗？多，也特别多。你现在过小草湖了吗？我过了小草湖了，已经过了小草湖了。小草湖这边还好，然后就是直接做个核酸就可以过了。那你明天卸货了应该？对，我还有300公里吧，300几320公里。那差不多，我现在还有1500多公里呢，现在。那你1500公里，那你要后天、明天、后天下午，要后天下午能到了。对，我就后天的事了，反正到时候咱在那边相遇呗。对，反正很近，卸完货你离就是那个五五新内也很近的。真弟，吃饭了没有你？我还没，我吃了，我随便吃一点。我看你那个火腿肠，我看你别馋我吃了没有吃的，我吃的啥知道吗？我吃的这个东西，我吃的这个东西。对，然后吃的就是我们家的那个煎饼嘛，然后吃的这东西，我到服务区里面去买吃的，然后没有，哎呦，随便将就一下吧。这边服务区是好多服务区都关闭了，没办法，只能在车上煮一点。这边服务区都没有卖吃的，你自己煮咋整？是的，能自己煮一点。对，是的。
好了，老谭，你慢慢吃吧，然后我就告诉你一下，你注意一点啊，开慢一点。行，好嘞，吕哥。好，你也慢。好的，拜拜。兄弟们，咱们这一趟啊，本来原计划就是我们一起装货的，但是没想到我先走了，而且我在盐城大丰装的，他是在宁波装的，没找到同时来新疆的2车货，所以说没办法，而且我还比他早装了2天。兄弟们我看了老三的评论，然后都以为我在老三后面，其实我在老三前面。然后呢，我们一起到55新镇那边去拉棉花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先分享到这，拜拜。